ADB 350车头异响是不是非常烦？那么今天一个车友到店里面来处理这个车头异响的问题，来先看一下到底哪一响。哇，非常明显的声音，两边的车壳拆掉，然后的话再去检查一下我们的这个到底是哪里异响啊，锤一下，这声音非常的明显。然后4颗固定风挡支架的螺丝啊，这颗的话是松了，重新把它固定好就可以了，试一下，没有声音了。好，那颗螺丝重新固定了，然后再来测试一下。像这种路段的话，就一下子就非常清楚的能够听得出来的了。OK， 没有了，完全没有了这个声音。按键的话也有异响啊，这里加一个垫片就 OK 了，塞进去不需要塞。